口红怎么洗？一、用卸妆水。卸妆棉上沾取适量卸妆水，盖在有口红的位置停留10秒以上，然后擦掉即可，可重复多次操作，效果更好。这个方法最适合洗掉涂在嘴唇上的口红。二、用肥皂水。盆内放温水，加入肥皂粉末，化开后把沾有口红的衣服或者皮肤部位浸泡几分钟，然后搓洗干净即可。三、用牙膏。尽量找白色牙膏，把牙膏涂抹在沾有口红的位置，淋上适量温水，然后用力揉搓直到清洗干净即可。四、用酒精。如果是衣服上沾有口红，还可以把酒精喷到上面，尽量多喷几次，然后用手搓洗，最后放到温水里清洗干净，